绶带鸟的雄鸟有2种颜色，一种上体为白色，另一种为红褐色，两种形态的胸腹部分都是灰白色。雄鸟体长连尾羽一起约30厘米，它中央2根尾羽长达身体的4-5倍，形似绶带而得名。此鸟则很短小，没有飘逸的长尾羽，但它体态也很美丽，体型似麻雀大小。绶带鸟性情羞怯，总是活动在森林中下层茂密的树枝间，时而在树枝上跳来跳去，时而在枝间飞翔。它飞行缓慢，长尾摇曳如风筝飘带，异常优雅悦目。它一般不做长距离飞行，长在树枝间穿飞捕获。隐藏在叶子下面的无脊椎动物落地时长尾高举，繁殖期间领域性甚强，一旦有别的鸟侵入，立刻加以驱赶，直到赶走为止。